美国太空探索公司 SpaceX 在德州测试火箭期间，火箭出现故障，发出巨响爆炸，冒出火球和大量浓烟。探索科技公司 SpaceX 于美国中部时间18日深夜，在德州对36号太空船进行静态点火测试，为 SpaceX 的星舰第10次试飞做准备，却出现重大异常而爆炸。据彭博社估计，火箭正是准备例行发射前的静态点火测试，发生意外后，当地传媒报道，爆炸时有民众感受到窗户和家具摇晃。SpaceX 发出声明称，当时火箭发生重大故障，附近未有工作人员及民众受伤。据报道 ，SpaceX 试射场爆炸后约2小时，火势仍未扑灭。SpaceX 近期接连测试失败，上个月试射星舰重型运载火箭，飞船在太空失控翻滚，最终解体。SpaceX 透过 X 平台发文表示，静态点火测试过程，测试场域周围净空，所有人员安全无虞，周遭社区居民也未受到任何伤害。